新小学音乐四年级上学期牧童的歌曲 Long Long Ago， 还是三个 Lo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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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go， 随便 OK。 再一次，好，第一段注意哦，它其实就是一个上行的音阶，一直往上跑往上跑往上跑到高音的一而已。好，试一次，一二三这边就可以换气。好，再一次，一二三 go， 吸气，第二句，好，第二句呢就是一个往开始往下的音阶了，从高音的 D 退到 C B A，然后再回来高音的 C 就退下来 B A G， 就是往下往下走，再跳上来，往上往往下往下走。试一次第二句，吸气，一二三，吸气，好，然后就再吸口气，就第三句了。第三句呢其实超级容易咯，不用浪费时间吹咯，跟第一句是一样的。 OK， 一二三 go， 是不是一模一样的？然后呢又吸气了，一样是吸气嘛，然后吸气，然后这边呢跟刚刚上面第二句其实有一点点像，都是 D C B A， 以后呢多两个音而已，多个 B A， 就这样，然后后面加个 G 三拍没了。试一次第四句，一二三，吸气，第五句大家会觉得很像很难，完全是新的东西，错，学过的，跟前面的第二句的开头其实差不多，就是 Re 啊 D C B A， 以后呢加两个 D Re Re OK， 试一次哦，很像很难，对，再一次，一二三 go， 好，然后后面呢 C B A G， 为什么我不吹呢？因为跟上面第二句的第二个小节是一样的，就是不用练了，好不好？好，再来下一段。好，这一段呢后面一段其实你仔细看，现在下一段哦，它就是重复一下前面这个而已啊， D C B A D D C B A G， 再重复一次咯，所以不用浪费时间吹，我们再跳下一段。然后这一段呢其实也不用练了，为什么？又跟第一句是一样的东西，吹次给你听，一二三 go，一样的，有没有？好，最后面又是一样的，一二三 go， 整首歌就是这样，只有两个地方你需要多花点时间单独练，那边就是第二个小节的高音的 D 跟 E， 再回来 D 这边需要单独练一下，这样练高音的 D，后面放开，高音的 E 跟 D 一样，但是后面我们只放一半，其实就是用指甲顶着它就好。 OK， 就是好，我们连续四次 D E D 四次，这边你可以单独多练几次，你只要这一段练得好呢，其他地方其实没什么难度。好，再来下一个稍微难一点点地方呢，就是在我们的第一二三四第五段的第一个小节这边，OK， 注意这边哦，一个
A， 然后接过去 D D， 这边难在哪？你 A， 然后换过去一个低音的 A， 啾啾啾啾啾，要按很多音，所以我们一样可以单独练这三个音，就是四个。那我们来练四个赞。OK， 很容易。练完这两个，单独练完这两个地方，我相信你整首歌其实吹起来没什么难度了。现在我们整首歌由头吹一次了，准备。OK， 一、二、三 ，Go。这首歌就是这么简单。记得一开始呢，你可以先试着看整句一段一段的吹。若是你发现一段一段你很难吹好的话，我相信问题就在那一两个我说要单独特别练的段落。你就把这两个段落单独的练多几次，练多几次以后呢，再从头再吹一次，或者一段一段的吹，一定就可以吹好。OK， 加油，拜拜。